我这当值的过去伺候我三婶儿，我就不信村长他敢拦着。也是啊。深沉行不行？你就那么想嫁过去受大苦挨大累啊？走走走走走走！哎呀，走走！等一下！啊？干啥呀，荷叶？红包。跟我要红包，我都准备了都。谁要你的？啊，姐夫，拿来吧。喂，你待会儿你那太薄了，你夹我这就好了。拿来吧，快进屋，我姐都等急了。哎呀，走走走走，姐。哎呀，快爹坐了。来来来来，都进来进来。来，新婚大喜之日啊，新官进门第一项。改口叫妈，好，好，妈，哎，爹，哎，妈，爹，今天呢，我就把荷叶接走了啊。上一边去，你跟着捣什么乱呢？走吧。哎呀，去，姐夫，妈，爹，我知道你们二老把荷花拉扯这么大不容易，你们放心，以后我会好好孝顺你们，也会对荷花好。让他过得幸福。好，胡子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俩呢就好好过日子。我今天呢就把闺女啊交给你了。啊，第二项啊，来抱新娘子上车。啊，抱起来，抱起来。妈，你干啥去啊？我也得去呀。你去干啥？你在家待着吧。哎呀，一对新人上轮车，走。别给我姐摔了啊！慢点，慢点啊！那不用慢点，慢点。来，上车喽！来来来，哎，慢点啊！慢点。爹，你上车。上车，上车，上车。快点，爹。哎呀，看好这小。哎妈，哎，你就别去了。我咋不去呢？哎呀，你别去了，乔妈，这家把你瞅你把你忙的，你这，哎呀，别老巧妈巧妈的，套什么近乎啊？跟你有啥关系啊？我，妈，你在家看家，那我姐三天就回门子了。再说那离得又不远，妈，你就别去了。我不去，我不放心。哎呀，妈，哎呀，乔妈，我告诉你，人家有奖。啥奖啊？娘家妈不能去送亲，不好。我发现你小子也敢跟我作对，是不是？我不是跟你作对，我有招。我给他送去吧，完了我再回来，我单独接你一趟。不一起去，那就不算送亲，对不，小妹？嗯，那也行，是吧？你快点的啊！好，好。大宝，快点吧，走走走，走走。老婆子，你赶紧回家吧。哎，啊，我知道了。
的火来吧。哎哎哎哎哎哎！这活就不用你帮忙了。谁到谁都不用，这活得我来。哎呀，谁也不用，还是我自己来。奶奶，醒醒，吃药了。奶奶，醒醒，吃药了。奶奶，醒醒，吃药了。奶奶，你快醒醒！奶奶，奶奶，奶奶咋不醒啊？奶奶，奶奶，你快醒醒！你别吓我。院子，奶奶睡太死了，吓着你了。奶奶，你先把药吃了吧。姐，你能带我放风筝吗？石头，你自己放吧。奶奶病着呢，姐得照顾奶奶。姐，我一个人放不起来。那等奶奶的病好了，姐姐就带你放风筝，好不？好吧。你咋出来了？奶奶早上喝药了，这身体啊可轻松了。奶奶，你病好了吗？有燕子给奶奶熬药，有石头陪着奶奶，奶奶的病啊好得可快了。真的？姐姐，奶奶都病好了，你能带我放风筝了吧？
咱石头想放风筝了。走，奶奶带你们去。小妹儿啊，我今儿这事办的吗？随你心不？行啊，是那个。哎呀，是那个。哎，小妹儿啊，我跟你还说点事儿。啥事儿啊？你说我跟荷叶都老大不小了。哎，你我还得考察考察呢。你别考察了，因为我大宝人还行。你说要钱有钱，要车有车，最大的优点我大宝孝顺。将来我对你们二老，就全村谁都不好使，我就比谁都好。哎，先别说那个，我问你点事儿。他老赵家都办几桌啊？都啥菜呀？他整的菜寒酸不的，去的人多不多？他家这事情办的还行，全村男女老少都去了。但是我要跟荷叶结婚的时候，我就不像他们这么办，啊，咱上城里大饭店给他大摆宴席，全村男女老少全请去，到时候我跟你我岳父请来往那一坐，看吧，让他们看一看咱的排场劲儿。哎呀，还去城里，还大摆宴席，他老赵家还真凑合哈。小妈，你没听我说话呀？啊，听着，听着呢。我说我跟荷叶结婚的时候，到时候到城里大摆宴席，他家没啥咱上啥，一个桌咱给他上个大螃蟹，俩爪一伸，咵上去，唰唰唰唰唰。大螃蟹，还螃蟹呢？唰唰啥呀？人那头都开席了，快点吧，不赶趟了，一会儿就散席了，快点走吧。走走。啊，老少爷们啊，今天是东家大喜事儿啊，多吃点，多喝点。猴子给倒酒了啊。来来来，别别别别别，吃点吃点，吃啊！四狗子，哎，你这边你可照顾点啊！嗯，胖你们，好，到了，哎呀，哎，对，敬酒了，受累了啊！哎呀呀呀，说啥呢？恭喜恭喜啊！恭喜！哎呀，好，下午干嘛？各位老亲少友啊，今儿啊是荷花跟虎的大喜日子，都放开量，多喝点酒啊，管够！好。那我这鸡蛋我先喝一口了啊！来，亲家，我先给你倒一杯。好呀，哎，买上买上买上。爹，你多喝点啊。好。这酒咋这么淡呢？那我说死狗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？那常喝酒的人，丁丁和小生不习惯了呗？那可能是吧。来来来，干了！来来来来，干了干了干干干干！来来来，干了干了，给老娘煮点。哎哎。鸡蛋，鸡蛋！哎呀，鸡蛋！哎呀，你赶紧坐下，来来来，哎，坐下，哎，好嘞，来，你赶紧坐下，给老娘叔倒杯，哎哎哎，都倒上来，都倒上，咱就喝一杯，哎，敬老乐大哥一杯啊！来姐了，啊，来姐了，你好，来来来，你咋来了？你来了，哎呀，都到了，来来来，小王，来来。哎呀，哎，来小王，他咋还来呀？哎呀，亲家母来了。你们家结婚咋清汤寡水的呢？这整的都是素菜呀，这可真是过日子，人家挺值得节俭呢。亲家母啊，肉菜呀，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啊！一会儿就上，一会儿就上，别着急，大伙儿啊！啊，对。亲家母，今儿啊，是荷花和虎的大喜的日子，亲家母，你也喝一杯吧。妈，亲家。花他妈呀，不会喝酒，我替他喝了。不用，今天咋的也得给亲家面子不是？咋一点酒味都没有呢？这是酒还是水呀？老乐，我知道你家穷，那你也不能拿水糊弄我们呢，你寒不寒碜呢？亲家母啊，这当着乡里乡亲的面儿，
你怎么能说我往酒里兑水呢？你装啥蒜呢？那酒少就往那酒里使劲兑水呀？啊？我没看出来呀，你赵老乐花花心眼子挺多呀。乔孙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这酒是在我家买的哟，你给兑的水啊？天地良心，你拉倒吧，有良心的都不做买卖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大喜的日子，我不愿意跟你俩扯。哎，我就琢磨，咋啥事儿都有你呢？你是干啥的呀？你跟老乐啥关系？你咋处处都维护他呢？哎，你说什么鬼话呢？你这是啊？我说啥你没听着啊？你没听着？我再说一遍。你再说一遍，我撕烂你的臭嘴！好了，亲家母，今儿是大喜的日子，就少说两句吧。你别在这老装好人。这酒啊，就是你老哥自个儿兑的水，没钱就别结婚呐！啊，你这不是坑了人家姑娘吗？妈，你少说两句行不行啊？今儿遭罪也是你姑娘自己愿意的，她要是不愿意的话，能没结婚就大肚子啊？你什么你啊？没结婚怀孕本来就是丢人的事儿，你还好意思到这儿来闹来？一边眯着就得了。翠花，你知道啥呀？荷花她根本就没怀孕呢。爹，这时候你多什么嘴呀？啥玩意儿？好啊，你个赵老乐啊！你们老赵家简直是丧尽天良了！你这是骗婚，你知道吧？亲家母，两个孩子都走到这个地步了。哪步啊？哪步啊？这不还没住洞房呢吗？现在还赶趟，走。你吹气儿呢还说话呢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今儿做梦也该醒一醒了吧？你给我闭嘴！先生，能消停消停吗？咋的？你还敢跟我装横是不是？我。好你个赵虎子，你看老娘我今天跟你厉害一个！妈，虎子，你咋给我？妈，我告诉你一会儿吧，这婚。你爱结不结？姐夫，这个婚不结了。荷花，跟妈回家去。我不走，跟妈回家去。妈，乔妈，你咋这么不听？走，你老你别拉我啊！你拉我干啥？走走，我送你回家。松手，你给我松开，别拽我。可别闹了。哎，那个，那什么，大伙儿。都散了吧，啊！老乐大哥，我和翠花也回去了啊。不摔你妈能消停吗？虎儿，爹刚开始想了，给你妈个台阶下。你那叫下台阶吗？你那叫下不来台。就是，早不说晚不说，偏偏这时候说。这事儿啊。的确是全怪爹，我要不多那嘴，那不就是怪你吗？要不是你多嘴的话，能把事情闹到这个地步吗？行了，你怎么跟我爹说话呢？就冲你爹今天办这事儿啊，我怎么跟他说话都不过分。你闭嘴！呀，好你个虎子哈，真冲我妈的话来了。这刚结婚你就对我这样，
我告诉你，我和你还没怎么着呢。你要再这样对我呀，我就不和你过了。不过你就走，走就走。荷花，哎呀，虎子啊，你，哎呀，荷花。没你事儿了，怎么能没我事儿呢？送去是我送的，接回来我接的，人家生气了，我不得进屋劝劝吗？对不？哟哟，还不是因为你呀！你要是不把我妈拉去，能闹成这样吗？你们现在都埋怨上我了是不？你说我不也是好心吗？你看咱姐结婚，咱妈就非要去，我不……你给我打住！你别老咱咱的行不？还咱妈？你也好意思叫啊？怎么的？我告诉你，以后我家的事儿跟你半点关系都没有，你少管。一点都没有呗。哎，荷叶，荷叶，哎，你是真不理解人呢。乔水啊，不是我说你，你说那孩子都结婚了，你说你闹那出干啥呢？你当我愿意呢？是他老赵家结不起婚，你说整那点破菜还弄点假酒，丢不丢人呢？丢人的是你，是你丢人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你姐，荷花姐，你咋回来了呢？是你拉我妈到虎子家去的吧？对，我送去的。那老太太强烈要求让我送。你咋那么能多管闲事儿的？你咋是多管闲事呢？姐，这是咱家里事儿，举手之劳。真不知好赖。哎，姐。这啥事儿办的？给我整里外不是人。哎呀，儿子，才刚没害怕吧？妈妈，你真威风。哼，你妈呀，威风大劲儿了。一边眯着去。翠花，这回我可忍不住了。你说你不应该在虎的婚礼上发飙啊？那搁谁都得发飙，乔嘴那娘们儿也太能挤兑人了。挤兑人那不是人自己家的事儿吗？外人要是不说话，老乐大叔都得被挤兑死。再说了，说我的酒兑水，这不明显向我宣战的吗？那怎么整啊？咱忍着点呗。你就知道忍。不忍怎么整啊？不忍。这酒我喝过了，你尝尝。你尝尝。这酒啊，肯定兑水了。尝出来没有？张发财也太能坑人了，我找他说道说道去。翠花，妈，我也去。回去找你爸去。姐，你回来干啥呀？出去。我没有你这姑娘，你当我愿意回来呢？姐，你跟姐夫吵架了？是不是让虎子给你撵回来了？他敢，我借他俩胆儿。你还有完没完了？大闺女啊，你这一回来呀，这不更把矛盾激化了吗？是啊，姐。说来说去，还不都怨我妈呀？你别往我身上赖啊！那要不是你去老赵家闹，我能回来吗？啊，
合着你嫁过去，我这回要不去一回，那你这辈子就不回来了呗。你咋这么歪呢？你丢不丢人呢？姐，你个臭丫头，你还舔脸说我呢是吧？你还知道丢人呢？啊，你为了嫁给那个傻小子，你连怀孕那么大的事儿你都敢瞎编，你都把你老妈我这脸丢尽了，你知道不的你？你别走。你当我愿意让你丢脸呢？那你要是让我和虎子顺顺当当的结婚，那我能编出这样的事儿吗？我为啥不让你嫁你知道不？你现在说这些有啥用啊？嫁不都嫁了吗？不让你去吧你偏去，这回好了，人也嫁了，脸也丢了，这回你满意了吧？我，你啥你呀？你少说两句吧。我不是为了你好吗？我咋就没看出来呢？我都白养你了我。哎呀行了，都别吵了，一点用都没有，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荷叶说的对，赶紧想个办法，怎么补救吧。秦大郎，秦大宝，干啥干啥呀？干啥呀？姐能不能温柔点啊？我今天一天点够背的了，谁看着我谁喊，谁看着我谁喊。我告诉你啊，大金牙，别叫大金牙了，管我叫大明白就完事了。大金牙送人了，武林高手。我没够听点闲扯。哎，你说你追那姑娘，你就往那姑娘身上使劲儿呗，你招惹她妈干啥？你把她妈接来干什么？把她妈接来，我没别的意思，那是我的策略。屁！要不是你献殷勤，那老乱叔能受那么大委屈啊？那我也没想那么多呀。你那花花心眼的都就饭吃了？什么花花心眼的？我有什么花花心眼啊我呀？你现在是夸我还埋汰我？我不明白，我现在就懵了，姐呀。啥好事遇到你这捣乱的主都没好。翠花，少说两句吧啊。那大宝兄弟也不怨他啊。看看，你跟人老蔫学学人家说话，对不？啥也别说了，这回我明白了，啊，你还说我捣乱，咱俩现在就是半斤对八两。你拿我跟你比呀，我可伤不起。你伤不起，我能伤起吗？你怎么能说我捣乱呢？啊，我要问你，是不是往酒里兑水了？没有。伤天害理不？缺不缺德？奸商！你给我闭嘴吧！你知道个屁呀！我什么都知道，这回我明白了，壶的酒宴没喝成，罪魁祸首是啥？就是你往酒里兑水。你给我滚犊子吧！懒得理你。大宝兄弟，往酒里兑水呀，不是翠花兑的。对，不是翠花兑的，是你兑的。不不，也不是我兑的，你家钢蛋兑的。哎呀，我这跟你我也说不明白。你兑完水了，你怎么能说明白呢？姐夫不能那样。估计虎子不到晚上啊，就得来接你。他要是敢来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他。你怎么还这样呢？你懂啥呀？只有现在管住他，就能管住他一辈子，包括那个赵老乐。你个死丫头，今天也不是啥坏事儿。我告诉你荷花啊，这个事儿已经到了这个程度，你就不能心软。对付他们，你妈我有用不完的绝招。你等虎子来的，你就看妈眼色行事就完了啊。你能不能消停一会儿呢？你还嫌他家不够乱呢？你给我一边去。虎子，你就听爹劝吧，快把荷花接回来。你有完没完？这个这事儿啊，那确实全怪爹。
可不全怪你吗？人荷花说的一点都没错，要不是你乱说话，能有这事儿吗？以后我的事儿你少掺和，行不行？行，爹听你的。那你去把荷花接回来。虎，哎，虎子，接荷花去啊？不是，你看你这脾气，别老犯倔。爷们儿嘛，要能屈能伸，忍一忍，风平浪静。心胸宽广一点。你看，你看你，有事老钻牛角尖儿，那不好。上车，我拉你去。钱大宝，你要不提车我还忘了，是不是你开车把荷花他妈拉来的？对呀，我开车拉来的，但是那顺道啊。顺什么道啊？顺道啊！老太太强烈要求让我拉的。老太太强烈要求让你拉，你就给拉来了。那你得拉呀，老太太强烈要求你撞树，你撞去不？那你话要这么说的话，人老太太说把荷叶给我，那哥们二话没说，咣当撞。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相思病。喜欢荷叶，我认为就得像有病似的。钱大宝，你是看见别人家闹翻天了，你心里舒服是不是？啊？你真有病。哎，哎。我发现我这一天到晚怎么老让狗屁吃呢？你说谁呢你？啊？不，没说你，没说你，行不？我错了，行不？我错了，行不？我不好，你别跟我一样的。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我不说了吗？心胸宽广一点，行不？你跟我一样还是人了。你说啥呢？不，我说了，说了，纯有病。哎，这一天到晚。你说又出人又出力又出钱，结果也没找着好，这就是我钱大宝。有人吗？张发财，你给我出来！哎呀，那还来买卖了。嗯，我过去看看啊。你忙，你先去吧。哎呀，这不二赖子大姨姐吗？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咋的呀？是不是改我这进的酒都卖光了，又上我这进酒来了？你家酒是好啊，怎么喝都喝不醉人，能不好吗？那你这话说的太对了，就俺家的酒咋喝不上头？你这回你要多进点，我免费给你送货。你先别跟我说这个。哎，我说你家的酒这么好，是不是得重新标价啊？标啥价呀？薄利多销。何况你买酒更不能涨价了，那怎么能行呢？那小烧和勾兑的水怎么能一个价呢？你闹笑话呢吗？兑啥水呀？我开的是酒厂，我只做烧酒，别的不整。你兑没兑水，你自己心里也明白。你说啥话呢？你这别碰我。我卖酒，我也不卖身。我跟你说，就你刚才说那话，你这是赤裸裸的，你在诬陷我。干啥呢？什么玩意赤裸裸？谁赤裸裸了？啥呀？我就说，就形容词。你啥玩意赤裸裸？你这么大人能那样吗？什么玩意儿？你别在那给我折柳了。我就问你，你是老爷们不？是老爷们自己都不敢承认呐。我是不是老爷们儿？我也得说实话不？我没兑水就没兑水。你不信走，你上我酒缸，你去看看。看那玩意儿没有用。看啥没用？你说没兑过是吧？你尝尝，你尝尝，没有这酒，尝尝，兑没兑水？不，我卖酒，我不赔酒。妹妹，你这干啥呀？都灌鼻子眼里了，你有话好好说呗。真不是我兑水了。问你们，这酒是在你家进的不？是不没进过？哎，我说你们两口子怎么不说实话呢？这酒不在你家进，在谁家进的？你给我吵吵什么玩意儿啊？我压根我也没看见你啊，就让二赖来拿酒了。哎呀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，
这酒啊是二赖子跟俺家拿走的，但是二赖这人你还不知道他是啥人呢，他往不往里兑水这事儿是不是他干的我就不知道了。干呀，你干什么玩意儿呢，耍流氓啊你。你俩干啥呀，这耳朵打的聋了都啊，你还两下夹击呢这。别给我整没有用的。二赖子来你家买过酒没？哼，他那是进吗？他那就是蹭。他蹭点就蹭点那就算了。但是说真话，你妹妹小芬可经常上我这来买酒来。那二赖子和小芬今天来买过酒吗？有一个礼拜没来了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这媳妇儿他妈的，倒霉媳妇儿他妈管不了他了，喊不住他了。嗯，你死哪儿去了你呀？啊？说谁呢？我姐姐姐来，你来你怎么不提前打声招呼？你说一声啊！我打招呼有用吗？你家除了有酒还有什么？有那个有酒，咱现在酒都不怎么喝了，偶尔就喝一点儿。是啊，你把酒戒了，你就是戒饭，你也不能戒酒啊。那姐，你这话哪能戒饭？戒饭人不就死了吗？是吧？姐，别站着说话，坐着说话。来，坐下。哎，这耳朵怎么突然刺挠上了？这就这刺挠。耳朵刺挠不能总抠，嗯，总抠不好。是，总抠就是把这也带的很刺挠，俩都刺挠，俩一刺挠就难受，就这儿刺挠，嗯。呀，你姐夫怎么来给你送酒来了？姐夫送酒，好你，你不是不喝酒了吗？这酒哪儿来的？这个，这，反正不是你们家的。是不是从给我们家送的酒里扣出来的？姐，你哪能这么说？从你们家的酒里要扣出来，那我二赖还是人吗？那就不是人干的事儿。这是从张发财家里买的。你少跟我撒谎！我刚去过张发财家，他跟我说你一个星期都没去进过酒了。你这酒到底哪来的？存货。你给我松手，松开。你不跟我说实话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就把你的酒全给你摔了，我让你一口都喝不成。不能摔，这不咱说实话，咱说一句瞎话，这不是人，不说瞎话，这不是人生父母养的这个酒，我跟你说，说实话，这个酒它是，这酒是我自己买的。好啊你，你到现在你都不跟我说实话是不是？你给我，哎。这不糟蹋东西吗？这不太糟蹋东西。酒是什么做的？粮食做的。糟蹋酒就等于糟蹋粮食，对不起国家，就对不起人民的。这哎呀，太糟蹋东西！你到现在还不说，我把你的酒全给你扔了，让你一口都喝不成，我全给你倒了。你不能倒这酒，你走，摔了。你松手，你松手，我不松开，松手吧，你还抢得过我呢？你给我回来，你给我。沙石头。前面还有更多的花呢，姐带你去摘，好不好啊？燕子，等等石头。来，快点，奶奶。一会儿，石头啊，累了吧？饿没饿？饿。那你想吃啥呀？我想吃炖茄子。好。奶奶就回家给你们炖茄子，啊，小馋猫，走。